热爱105度的你，天天轻轻的蒸流水。我先炸啦！105天，我真的做不到，我真的做不到。105天刚释放出来又再犯了，所以我比较站在徐妈妈这边。刚刚那个热情拥抱，对，然后这个爸爸把他的妆都纹花了，对，这连他老公看了都嫉妒的，对，因为这种。父女之间的感情啊，我们其实他在隔离的这个期间里面啊，然后就是跟我一直都有在视讯，哇，视讯聊天，我们两个一聊就可以聊2个钟头，那昨天也在聊，聊到忘了说今天我们马上就要见面，我先炸啦，105天。105啦，那隔天是答应的那个那一天嘛，对，那个大 S 这个事情啊，我去学了这一首歌，热爱105度的你，天天轻轻的蒸流水，哇，这种不纯爱的，我真的做不到，我真的做不到，105天刚释放出来又再犯了、啊，这个等于是假释出来又立刻。不是吧？对，我觉得 surprise， 然后所以我比较站在徐妈妈这边，对。所以你接受女儿这样闪婚吗？我们家比较不可能，我们家你也知道太保守，她现在在医院，在 ICU 啦，交互病房 OK 的，一切很 OK， 就年迈嘛，90岁了，然后照顾她身体的这些机能啊，让她慢慢更健康。更好一点，那个儿子决心要把他养到120岁，啊，最起码。然后他现在可以就拿着卡通天天费力的唱的歌，那一天唱那个，唱日文歌，他也唱得很好。然后唱王昭君，我说你躺在病床上，你不要唱这么尖的歌，哇，炸！这个转到普通病房了吧？现在还在。还在，因为这几天没有，他没有什么病，就是年纪大了，机能会比较退化。过年前就在那里，对。那因为在那边好照顾啦，我给他这个全世界应该最好的照顾，我们就给他照顾。然后那个三总那边也特别帮忙，因为肾功能比较不好，你一周可能就要洗肾要1-2次，啊，但是已经慢慢都越来越恢复了。因为我们给他更多的一个力量，那我哥哥就全职在照顾他，照顾我妈妈这样，给我让我没有后顾之忧，所以一切都很好。